我是董姿燕，来自新加坡。我很少，还不到一分钟的时候，我就冲下来了。我可以听出来，他是一个非常有音乐性的人。或许明日太阳西下，倦鸟已归时。是另外的一个味道的爵士诠释。你将已经踏上旧时的归途。 他那个声音，你们还直直那个很小幅度的那个vibrato，还蛮有特点。人生难得再次寻觅相知的伴侣，生命中就难舍蓝蓝的白云天。 怎么也难忘记你，永远的唇边。轻飘飘的旧时光，就这么溜走。转头回去看看，是一丛丛树年。苍茫茫的天涯路，是你的漂泊。 寻寻觅觅，长相守，是我的脚步。黑漆漆的古镇边，是你的温柔。醒来时的清晨里，是我的哀愁。或许明日太阳西下，倦鸟已归时。 我先冲下来的，是是是是，我要选择的导师战队是中国新歌声第二季，加勒台与中国同步直播。